呀，这不是大事吗？没事吧？我先走了，有急事。这大事，不过他的磨刀千仞好像对他挺重要的。哎，真不知道他磨刀千仞丢了会怎么样。哎呦，我的磨刀千仞呢？我的磨刀千仞呢？我的磨刀千仞呢？哎呀！我这是在哪里呀？不许闹！菜菜老师，臭臭美丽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什么菜菜老师？我是不种菜，这是我的两位助手，我们是吃鸡三姐妹。哦，你们见我的磨刀千仞没？就刺客五六七的武器。见过呀，就是我拿的。那你还给我。就不。你还给我。不还。还给我。好了，不要吵了。这样吧，你做一个武器，能够打败我们三个人，我们就把磨刀千仞还给你。哎，有了，我用食人花做一个吃人空投，用异香吸引他们过来，只要他们一过来，我就。你这是什么东西？我这个空投啊，叫异香空投，特别香，不信你们闻闻。出！我操！我的吃人空投就是厉害。恭喜你，挑战成功，磨刀千仞还给你。哎呦我去！哇，我这磨刀千仞终于找到了。这磨刀千仞怎么是假的？点击下方抖音视频关注一下呗。今天只有两碗饭，你们三个人呀学小猫学的最好的两个人吃饭。我学猫叫，我一个男子汉，我跟你学个寂寞。那你也吃个寂寞吧，你们俩学喵。不错，这两碗饭归你们了，谢谢老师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少年，你想吃饱饭吗？那你踩踩井盖，你会得到你想要的。井盖虽好，可不要多踩哦。少年，你已经获得元哥的傀儡术。元哥的傀儡术，哈哈，这下我可以吃饱饭了。打饭，打饭。老规矩，学猫叫。美丽，你先来。哎，美丽，你不吃饭了？怎么走了？我的身体怎么不受控制了？那臭臭你来。哎，菜菜老师，走。哎，这俩学生怎么回事呀？刚刚还喊着要打饭呢，怎么都走了？这饭也不能浪费啊！算了，这两碗都归你了。不学猫叫了。不学了，不学了。我就拿走了。这傀儡术真好用，这下不用担心吃不饱了。点击下方抖音视频关注一下呗。我们今天的游戏课需要一打三，现在我们来抓阄分组。我这里有四张纸条，只有一张上面写了字，谁抽到有字的谁就一打三。嗨，又是我们三个人一队。大圣，你一个人行吗？哦，大圣什么时候不行过。好了，既然大圣抽到了一打三，那这里的装备你先挑。今天这个场地比较小，能藏身的地方多，如果拿了狙击枪开镜的时间则被打死了，如果拿了信号枪他们一定会狙我。这样看来平底锅是最保险的装备。我要平底锅。只要一个平底锅？牛。好了，游戏开始。嘿嘿，这次我们一定好好打击一下大圣，谁让他平时那么强。哎呦，你放心，这次我们肯定能赢。他一打三，他又拿了一个平底锅，哎呀，一定要我们的装备，哪个不比他强。他们在一起不好打呀。哎，我用这个平底锅做一个魔幻煎蛋，在里面加入魔幻蘑菇，他们吃了嘿嘿不费吹灰之力。大功造成。大圣，你不逃命竟然还在这里煎蛋。大圣，我们肚子饿了，给我们吃点呗。上钩了。当然了，都能吃，吃吧。
赢了，我最最最。点击下方抖音视频，关注一下呗。哎呀，我的腿呀、好，你们几个小兔崽子，今天看我怎么收拾你们！都给我站好！蔡子老师，我们不是故意的嘛，你们就是有计划、有预谋的。正好我们已经进决赛了，我的圈子我说了算。今天的游戏规则是送外卖，你们三个呢是外卖员，要站在1000米以外的地方送外卖，谁的外卖送得好，谁就是今天的吃鸡小能手。这个对我大圣来说就是小意思。我也没在怕的。我也。好了，老规矩，第一个臭手先来。蔡子老师你好，你的外卖。我要投诉你，你迟到了0.01分钟。啊？哎呀！除非你要给我一包辣条吃。哎，没问题，来，都给你。哇，我最爱的辣条。嗯，勉强算你过关。下一个。我好累。我说美丽，你这体育也太差了，送个外卖都送不好，直接 pass。啊，我太难了。看我的3秒送外卖，筋斗云。3、2、1。老师，你的外卖。我的老天爷，你真用了3秒啊！老师，怎么样？你这筋斗云就是厉害。我宣布，大圣就是今天的吃鸡小能手。耶！哈哈哈，同学们上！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啊！点击下方抖音视频，关注一下呗。你尝尝我这个辣条。什么呢你们，好好的体育课不上，围在一起干嘛呢？大圣，是不是你带的头？跟我好好说说。行了，老师，我这是冤枉的，他们俩吃辣条把彼此惹祸，我这是哄他们呢。辣条？老师，你是不是又想没收我们的辣条？不没收也行，你们三个用这些辣条给我做3个手工，我就饶了你们。做手工？这感情好，我可是手工小王子。手工，让你好好想想。好了，大家开始吧。真是高手。来吧，展示。这是我做的辣条手环，它的作用是可以让我美丽更美丽。老师，这是我做的辣条 LV 包包，背上它就是时尚。这两学霸做的都不错。大圣，你呢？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用辣条做的辣条加特林。这辣条加特林真好吃，我的心血啊！蔡子老师，你给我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！点击下方抖音视频，关注一下呗。发车喽！你们怎么又迟到了？这半路上。车坏了，对，我们是跑来的，今天正好给你们发车，但是你们得遵守公司的新规定，转转盘离车。你说的就这个转盘啊？对，这上面有车，你转到什么车就领什么车。这怎么还有 A 车、C 车、F 车呀？看你们运气，开始吧，我先。该我了，我来试试。哎，我这是个 A 车，老板，什么情况？ F 车呀，就是直板车， A 车就是玛莎拉蒂。玛莎拉蒂，不公平！大婶，你是不是和老板串通好了的？就是啊，老板，我申请再转一次。是你们自己运气不好的，再来一把就再来一把，谁让我大声让着你们了？那第二局开始吧。怎么又是 F 车？我来。F 车，耶、又是 A 车，真是高手。好了，这辆玛莎拉蒂就归大圣了。这是你们的直板车。我们的命也太不好了吧！羡慕，节哀节哀。你们想坐我的玛莎拉蒂吗？记得3连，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
点击下方抖牙视频关注一下呗。